今天是星期五，公司多放了一天假哦。我也在想要去哪一边，最后面决定呢，去温哥华的最西边啊，最西边看一看这边。带上无人机，走喽！好，那就走吧。空气中全是蒲公英。到西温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中文店铺和餐厅，肉夹馍、老鸭汤、羊肉汤、火锅，看得我都饿了。这边应该是西温的闹市区，特别的热闹。街区呢很规整，转250号公车进山区。下车了。这个区域比我住的地方更接近大山，非常的安静。每间房子呢都是完全独特的设计，有的是现代材料的，也有是老式全木质的。哇，这种石头上都有房子哦，看，在这个山间里面有好多房子。你看这个路，下面是悬崖哦，我看到。要是没走好掉下去怎么办呢？哇，你看这个房子也太陡了吧，我靠。要走好一会呢才能进到半岛里面。那边的住户呢听说都是财力非常的雄厚。这个拐角的感觉呢特别像极品飞车山里面的一段赛道。今天的目的地呢是这个 White Park， ChatGPT 上面说这里是抓螃蟹的宝地，而且有海豹和豪宅可以看。这边可以过去的，等下就要去那边。到了。又不能钓鱼啊，那抓螃蟹呢？这个石头山呢就是一个景点，右边的山也是可以爬的，应该可以看到整个 Horseshoe Bay 的全景。现在呢是最低潮的阶段，不知道涨潮后会不会把这个通道给淹掉。逛一下海滩，看这水坑里面有什么？这是死的吗？哦，还活着，还活着，一个海星。有个大螃蟹牺牲了。小水坑里面东西还蛮多的，小小的各种鱼啊，又是青口螃蟹，这个青口还蛮大的，你看。看那边的岛。全部是青口，满满的青口。石头下面有啥？还是满满的青口，跟煤炭一样，看得有点恶心。等一下再下来看这些，先去那个山上看一下。加拿大这个景点呢真的是纯天然啊，无任何保护，如果大家来的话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游客都谈笑风生，看起来很轻松。换上这个我这个最大根的自拍杆，还没用过。这个可以是好，这个三脚架给它打开，风有点大，不知道能不能飞。差点被爆头。
整个西温呢就是所谓的富人区了。我很好奇他们的房子和住宅长什么样，观摩一下。确实是又大又豪华，不重样的。每个房子呢都像一个小度假村。有的网友呢问我无人机申报和隐私的问题。我的无人机呢是250克以下的，无需申报。除了禁飞区以外呢，基本控制在120米以下就是合法的。飞近一点看。另外呢，我不会滞留在私人领域，比如待在别人后院啊，那边直勾勾的往下看半天。我也发现这边的山体和崖壁上呢盖了很多房子，私人码头是标配，真的太棒了，出海自由啊，非常有休闲度假村的感觉，只能说羡慕。地基呢打在岩体上是不是成本很高？这个房子的每个房间呢都超级大。这个社区呢我发现附近都没有商店和超市，是不是家里面日常都有雇员专门打理？详细我就不知道了，有的话在哪里投简历可以告诉我吗？这间房子和设施真的太棒了，试想一下住在这里的体验。左边的这家现代建筑呢，是我很喜欢的设计类型。模拟一下这边的住户每天看到的景色。哦，差点忘记我是来看海报的。网上说这里超级多的海报，找找看。这边有一个小岛，感觉看到海报的几率会很大。除了清口啥都没有，这里也没有，又是不能钓鱼的牌子。我去过的所有公园都说不能钓鱼，那到底哪里可以钓呢？黑乎乎的清口，哎，倒回去认真看有几个东西会动。哇，好多海报，仔细观察，其中有只海豹在放哨，时不时的抬头警觉环顾四周一次。没电了，只能召回无人机。现在要下山，还有一个小妹在上山。突然发现岩壁这边有个水坑，里面全是海星，下去看看。海星的颜色跟紫薯一样。绿黄红三只小螃蟹在这边玩耍，有点意思。哇靠，现在的小朋友都这么勇吗？突然看到两坨石头会动，哦，仔细看才发现是海豹。旁边人竟然都没发现，他这个保护色有点厉害，不认真看都识别不出来。跟刚刚那群海豹一样呢，一只休息，另外一只在放哨。刚刚这边有传来奇怪的声音，结果一看呢，又是两只海豹，好像在吵架。
现在去另一个山头看一看。加拿大鹅呢，真的是无处不在啊。高处的风景真好。刚刚就是从对面那边过来的，屁股刹车下山法超级实用。下山的风险呢，其实比上山高多了。去内港浅水湾看一下，下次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来了，赶紧把这边能逛的都给它逛一遍，因为毕竟太远了。这边听说是一个潜水的区域哦，学潜水的地，学潜水的地方。看一看为什么有一个挖掘机在这边，不怕进水吗？哦，这么多树桩给它堆一起。这里是个巨大的海湾哦。最后一颗电池啦，上天看一看。这里就是 Horseshoe Bay 的，也就是马蹄铁湾的全景啊。亲眼看到的话还是蛮震撼的，因为山很高，有点像侏罗纪世界电影里面那种感觉，风景无敌啊。这时候如果有一个微单就好了， iPhone 的长焦真的效果太差了。发现崖壁上呢也全部都是豪宅，而且比刚刚外头的还要豪华。这几家的设施呢真的是太齐全了，放大能看到很多细节。这几家有点像钢铁侠那个房子。很好奇这种房子要多少钱，马上上网查了一下，这个区在地面上普通的 house 呢不算太贵，500万的，1000到3000万人民币的都有。山体上这种豪华大型现代建筑呢就没有找到销售的记录。太阳快下山了，现在得赶紧回家了。今天看到了很多没见过的东西，还挺有意思的。现在温哥华北边这边呢，就差雪山还没有上去，得提升一下体力，找个机会上去看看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了。